为了做大做强，早日胜过高启强，巴基斯坦的这个小作坊竟然自己制造车床。要知道，车床可是一种非常精密的机械设备，需要高超的技术和丰富的经验才能制造出来。首先从翻砂开始，这么大的铸件，用砂箱肯定是行不通的，所以一般都是在地上挖坑，挖到一定的深度后，在上面放入底板，为了确保这些底板能够整齐划一。这时工人会利用水平尺进行测量，最终底板拼接完成后，就会得到一个很平整的底座。接下来便可以制作模具了。为了能让每一个配件都达到统一的标准，在每个沙坑中，他们都会将这个木箱放到坑中，充当模具。因为这个木箱的形状大小跟床身差不多，所以接下来只需要利用一些硬件将其围起来固定好，便可以得到一个所需的尺寸。虽然这些硬件在旁边都会有东西固定，但是旁边的缝隙依然需要利用形砂将其填满。接着还要再利用工具将其夯实，防止在取模的过程中出现变形。把它弄平之后，还不能直接将模具取出，因为这个模具长度不够，所以他们还要往后抽拉，利用跟前面相同的方法进行处理。处理完成后，将木箱取出，便可以得到一个所需尺寸的砂坑。但并不是马上就可以进行浇筑，为了方便进行后续的脱模，这时师傅还需要在上面涂抹一层脱模剂。完事后还需要将砂芯在内部摆放好，这个步骤也至关重要。如果砂芯的位置摆放出现偏差，就会前功尽弃。所以工人在摆放砂芯时都不敢呼吸，每一步都是那么的小心翼翼。当全部砂芯都摆放完成后，便可以盖上盖板。这些盖板并不是全部都是密封的，上面会预留出一些洞孔，这些洞孔是一些气孔，还有浇筑孔。为了防止在浇筑的过程中盖板产生移位，这时他们还会在盖板上方摆放1吨的配重块，将盖板牢牢压住。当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就可以开始浇筑工作了。看看这些废铁，它们可是用来制作铁水的原材料呢。工人们首先会把它们一个个分拣出来，然后用手推车推到升降机旁，将其升到2楼的高炉投料口。通过高炉的高温熔炼，原本的废铁就会被融化成有用的铁水。接下来，下面的工人会用胶包接住铁水。现在铁水的温度已经高达1500度，当铁水流进胶包的瞬间，火光四射，景象十分壮观。但即便是这样，工人们也毫不畏惧，他们穿着拖鞋在那里忙碌地工作着，真是艺高人胆大，除了穷什么都不怕。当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就可以开始浇筑了。为了加快浇筑的进度，他们需要在2头同时进行浇筑，就这样一包一包的浇，直到灌满为止。浇筑完成后，便可以将配重块一个一个取出。当所有配重块都取出后，此时的铸件也已经冷却，这时就可以利用葫芦将其从地里拔出来。接着进行落砂。落砂完成后，一个车床床身就呈现出来了，但现在还只是个毛坯件，接下来还需要利用3轮车将其运到加工车间进行精加工。虽然这个铸件是空心的，但是它也有接近1吨重，师傅的3马仔都差点拉不动，直冒蓝烟。好在有2位工人帮忙推车，才得以成功脱困。当铸件拿到加工车间后，师傅们同样需要利用葫芦才能将其吊到这台4米的龙门抱床上，并对其进行固定。在固定的过程中，需要用脚尺测量出准确的位置。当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刨削工作就可以开始了。这是一个非常耗时但又关键的过程，需要师傅全神贯注地操作龙门抱床，一点一点地将铸件的表面抱平，
确保其精度和平整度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师傅需要时刻留意爆床的运转情况，同时还要不断清理刨削产生的碎渣，以确保爆床的正常工作。他仔细检查着每一个加工部位，确保没有任何瑕疵或疏漏。这个车床床身需要加工的位置并不多，主要是两边的滑轨和主轴箱的位置。师傅用高超的技艺将这些部位加工得平整光滑。当轨道与安装主轴箱的位置都加工完成后，师傅还会细心地将床身翻转过来，对毛边进行修饰。经过师傅们的精心加工和修饰，一个精美的车床床身终于制作完成了。它的每一个细节都展现了师傅们的精湛技艺和用心，这是他们辛勤劳动的结晶，也是对工匠精神的最好诠释。